大家好，我是心语静听。首先，我想说明一下，我不想强加任何人相信我一定按我建议的方向或路走，或走入我了解的未来。任何生命都有在关键时刻和人生面临选择的时候，只有在不被操纵下自己做出决定，主动按哪一方向走，采取什么行动才是最真实的。才决定自己的未来生命的位置才算数，否则就不是救度，就是再造一个全新的生命。然而，救度唤醒一个生命的难度要远远大于再造一个生命或一个世界，所以我会尽我所能搜集到一些真相。用人能懂的道理分析，供大家选择时不至于迷路或走错路，导致生命的失败。在上一集，我们提到了人祸中的人在战争中的自我毁灭。这集我们谈谈人在和平的状态下世道衰败、道德下滑，在不知不觉中，或在被外星怪物、邪恶生灵控制下。在贪婪和欲望中毁灭自己。那鉴于现在的各种说法，对外来预言光怪陆离，就单单神与外星人之间的较量，传统与现代路的选择这个话题就牵扯很多，非常繁杂。因此有必要分两部分说明。本系列第一集我们提到，预言中有的是新宇宙势力留下的，有的是旧宇宙势力留下的，有的是正义的，有的是邪恶的。它们来自宇宙不同维度，由于层次不同，掌握的宇宙真理和真相也不同。它们对这个世界的未来的走向，分别在正面和负面较量着。但从一个预言者的整体语言风格和内容，就可以看出他追求的是什么，他代表着哪方势力。这期我们以一些经典的外星通灵师和据称来自未来的未来人的各种预言为例。帮大家分析如何鉴别类似预言，不受其蛊惑。事实上，在历史上，久远以来旧宇宙势力安排的更新剧本的结局部分被彻底打破改写的过程中，但在混乱中冒出很多未来剧情走向的预告片。但除了旧势力，旧宇宙还未有清除的这个残存势力和系统在，也有拥有高科技水平的外星种族。我这么做有点类似于现在网上一些影评博主在众多的影视剧中帮大家排雷、扫清烂剧、毒剧。只不过不同的是，那正法者是根本否定和彻底消除那些邪恶安排实现的可能性，而且是凡造成伤害的都要那些势力付出相应的代价。一方高级外星文明是强调他们是来帮助人类心灵或意识上的觉醒，他们都不约而同提到地球处在特殊时期，要提升维度，帮助唤醒当今特殊的地球人回归。另一方则强调科技、物质、经济发展的重要，不断地传授人数学、电子、机械、生化等高科技给人类，让人类越来越重视和依赖现代化的工具或药物等。但前一部分推行的觉醒方式回归的目标也是五花八门。过去的气功热由于时代的变迁被觉醒热取代。它主要分两类，一类是正面接受，因为宇宙大法在地球的开船铺垫提醒人们宇宙中恶势力的阴谋。这些星际来客往往在不同民族和区域留下过关于他们的历史传说。如今有的以外星人形象示人，有的以转生成人或附体人身，如著名的昴宿星人、天狼星人、金星人、仙女星人、火星男孩等等。他们用极大的勇气挑战了当时的旧宇宙法则，那就是一个种族只能观察，不能介入其他种族的发展。这些高等文明的外星人发现，地球的发展方向决定着他们的命运。如再不介入，他们的种族也会随着天体灾难、苍穹寂灭而面临灭顶之灾。他们体系中的有些星球星系已经爆炸销毁了。
再有呢，就是一些直接或间接和外星人接触的人留下的访谈录。近些年内出现不少如著名的罗斯威尔事件中可以和一个外星幸存者沟通的护士的访谈录。1963年起，前美国司令部军事长罗伯特·迪安在欧洲盟军最高司令部供职，而接触了大量关于 UFO 和外星人的机密，并公开称，目前人类必须经历一场史无前例的转型过程，为的是建筑全新的未来。已故的航太工程师威廉·汤姆金森访谈录中揭露，天龙座蜥蜴外星人曾先后与德国和美国政府合作的交易，披露人类现有的知识已错了6000年。一位名为“直觉先知之源”的地球代表的外星人超级联盟计划的参与者科里·顾德，在近期的访谈中披露，2024年至2027年有大事发生，大宇宙的新监护人降临，布下1000年能量终结天龙族系列人的统治。但有一点明确，这些高等文明外星人虽然有很多特异功能，类似魔法一样的能力或技术，生命境界超过人类，但也只是神的信使而不是神。他们没有能力清除负面势力，但能帮助有这样能力的人觉醒。这一类是相对比较好的外星人。另一部分人也称，现在的人类处在一个关键时期，那就是人类和地球需要提升精神层次的重要阶段。那也号召人类觉醒，但其言论是抵触宇宙正法的，有的让人们认为外星种族就是人类的造物主，时间是不存在的，宇宙是全息幻觉，人来世呢就是为了体验，死后灵魂回归原始神或源头神等等。他们不仅编出各种玄乎的词，还有意颠覆古往今来正神留给人的3界轮回。地球的史前文明、人类的来源等等，如海奥华语言、奥斯佩语言、巴夏通语师等。那这些年，就像当年气功潮出现的不同流派气功师类似，也涌现出各位如何觉醒而提升维度能量级的学说，声称通过进入催眠或冥想状态，放弃人的主意识，甚至拒绝外界的教化，就可实现与高级生命沟通，提升自己的层次与地球维度。以为这样就可以自救救人，愚者认为恐怕此路不通。有人会反驳：你凭什么说人家误人子弟？大家不都在传播互爱等正能量吗？其实呢，如果把以地球为中心的3界视为一个监狱，为什么这么长的历史时期，在正法之前真正得到走出3界和6道轮回的人是极少数的，还是复原神通过的？那靠冥想打坐吧。挽回末日结局的想法和尝试，都是很多史前文明的前辈灵修师们玩剩下的。在地球多次史前文明中，也出现过类似的文明。当走到灭亡之前夕，很多高级灵修师呢，也试图通过冥想打坐挽回文明的覆灭。如一位当代的通灵师本内特，他在灵修中看到了自己曾身为亚特兰蒂斯与祭司的前世，并将它记录在《亚特兰蒂斯》一书中。据本内特在《亚特兰蒂斯》书中的描述，亚特兰蒂斯是一个充满灵性和高度文明的国度，那时它是一名神庙中的女祭司。不是依靠高超的技术，是要凭借心智的力量维护国家能源系统正常运作的核心水晶。在亚特兰蒂斯沉没前的最后一刻，本内特选择留下，以保证能量水晶完好无损，供给城市能量运行到最后一刻，最后和这片大陆同归于尽。但要发达的高级文明的高阶的这个修炼者，尚且不能摆脱宿命。现在这样一个充满诱惑的世界，你坐那儿打会儿坐就可以心想事成了吗？但有些假冥想催眠师是人冒充的，有的是被邪灵控制的，意在打破人对历史的真相的认识，断绝有缘人与宇宙正法或真理的圣源。真正的正传法门都是经过久远年代铺垫承传下来的，
是带有传统神传文化内核的，尤其是和正式宇宙政法相关的这场人类文明中。作为中心国，中国的5000文明里面都有明显的创世主受益不同来源的神为这次政法铺垫而留下的传统文化，包括何为神、修炼、道德等的内涵等。然而，回头看看现在那些法门，就只剩下爱啊、宽容啊、体验等夹杂着变异外星文明的因素，不但不能使世界人回归，而且令人误入歧途。好的，今天这个话题就聊到这儿，下期我们继续谈谈神与外星生命之间的较量，特别是神会如何收拾外星科学留下的烂摊子，如何摆脱外星人对人的控制等。好，就这样，再见。That is for today. Bye bye.